谢谢。刘一鸣，你把我当成了什么？桌子上有通告，你帮我看一下行吗？我见到了一个朋友。谁呀？一个3年都没有见过一面的朋友。他考上了我们学校，是导演系。他一点都没变，和以前一样。不过他现在有男朋友了。既然有男朋友了，你还说什么呀？有男朋友怎么了？我刘一鸣这么多年的努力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我就是想把我曾经失去的东西全都收回来。只要梦妮她一天没见我，我就不会放弃。谢谢。刘一鸣，你把我当成了什么？你真把我当妈了？我凭什么要听你说这些？你凭什么在这儿告诉我你跟他的事儿？好，你既然说你要把失去的一切都找回来，是吧？那我要你做一个选择。要么继续追求你的梦妮，永远离开何家班，就当我这些年我瞎了眼；要么跟我一起接受何家班，永远都不见梦妮。你选吧。这不是选择题。我现在要你的答案。我不会离开何家班。你现在是要告诉我，你刘一鸣很会知恩图报是吗？我们俩都明白，10年了，一起经历过多少风风雨雨。这所有的一切都比不上你的梦妮。我和梦妮，你和我们3个人的感情不一样。可可，我知道这3年你对我做了什么，但是你是我哥们，你是我的家人。我谢谢你，别再说什么家人了，我们俩都别做逃兵行吗？你给我一个答案。你稍微冷静一下，好好睡一觉。刘一鸣，既然你那么爱他，为什么连面对和做选择的勇气都没有？你这样还是个男人吗？我不需要这样去证明我是个男人。这些年我爱他的心从来就没有变过。既然你做不了决定，那我帮你做。刘一鸣先生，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你已经被公司开除了，请明天中午12点以前离开剧组。我不会离开何家班。这么多年了，你这样见我的脾气，我现在就去通知他。哎，可可，你来的正好。哎呀，我正好去找你呢。哎，明天的场景落实了没有啊？明天的拍摄可能要更改一下，刘一鸣要离开剧组了。去哪儿啊？他已经被公司开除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这怎么都没跟我说呢？我现在就来通知您的，刘一鸣已经被开除了，我会马上联系备选的演员。但哎，可可，他到底？哎，可可，你喂，小卓，我跟你说，你发的什么神经病啊你啊！不是，你有完没完啊？再
在家里闹，我让着你。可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剧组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全剧组上下100多口的人陪你玩呢啊！被公司开除了，我看就是你捣的鬼。我不需要向你解释，我只告诉您一件事：刘一鸣这个人，咱们看错了。现在是他放弃了我们干嘛还要留着人家？我刘一鸣从来就没有说过让你干。何可可，我不知道你们两个之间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儿，可是还让我跟你们说多少遍啊？拍戏是一件多么严肃的事儿啊！真的是没有精力跟体力在跟你们闹了。何导，我没有闹，我更没有开玩笑。如果明天刘一鸣不离开剧组，跟我走，让谁留下你自己定夺。可可，何可可，可可，何导，何导，来人，来人啊！何导，何导，何导会没事的，别担心。吉人自有天相，对不对？我们还需要你，不是吗？千万别哭啊！蔡主任，怎么样？哎，可可，你父亲是急性脑梗塞，幸亏抢救及时，现在没有大的危险了。太好了。怎么会呢？我爸之前身体一直都挺好的，是不是因为情绪太过激动的关系啊？情绪激动也是一方面的原因，可能是因为他之前打的2个喷嚏导致这次发病，再加上他以前有动脉硬化。这样吧，等一下我把他转到加护病房去，你们不要再刺激他，让他好好休息一下。好的，谢谢大夫。好，谢谢大夫。大夫辛苦了。可可，放心吧，何导会没事的。一定的。谢谢大伙儿，我们也早点回去吧，不要打扰何导早点休息了。谢谢大伙儿，辛苦了。我们先走了，再见。多保重，多安啊。老何，你醒了啊？你觉得怎么样？快吓死我了！昨天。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想说什么？你怎么回事啊？医生，张主任，我爸好像说不了话了。别着急，别着急，岔开。没事，这是脑梗引起的这个语言功能的障碍。那属于正常吗？正常啊，不过需要一些时间来恢复。大概需要多久啊？这一次抢救比较及时，完全恢复的话不需要太长时间。我去给你的父亲做一个完整的治疗计划，你们呢让他好好休息。行，别着急啊，别着急。谢谢啊。老何，你要不要喝水啊？啊？要不要喝水？那你是不是还有哪儿不舒服呀？你指给我看。你到底要什么呀？何导，你不要激动。你是不是担心现在自己说不了话，怕耽误剧组的拍摄？老何，现在什么都没有你的身体重要，你就在这踏实的养病，好吗？是这样，何导，我们这2天拍摄的计划，我们之前开会都讨论过。您还有什么大的改动吗？我大胆的问一句，如果我带着现场的兄弟们按照您的意思去拍，可以吗？不可以，我不同意。何导，何导，您好好休息，剧组的事情交给我。
谢谢你从昨天晚上一直陪着我。麻烦你一会儿回到剧组，把你的东西都收拾好，离开我们何家班。我刘一鸣可以走，但不是现在。我现在走，整个剧组就停工了。何导怎么办？他现在需要的是静瑶。我不需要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。医生已经说了，我爸过几天就会好。这2天我可以让关海带着张志恒到处去走一走。你相信你自己说的话吗？你幼稚我可以不管，但是我在何家班待了3年，我要对他负责。你能不能为何导想想，为整个何家班想一想？等待你从我携手走来，岔路口你是爱情消散在雨中线索，隐藏着。不中国，你是谁啊？你是何可可。让我留下来，这一次让我和你共度难关。爱情匆匆告白，没太多的期待，我试着淘汰所有的依赖。有急事，速回电。老大，什么事儿？我在酒店啊。不是老大，你不是查我岗吗？钦差当然在房间了，钦差。放心吧。谁啊？二哥。来，进来。怎么样？今天咱们该去剧组了吧？不，剧组多没劲呀！演戏、拍戏、吃饭、睡觉，没劲。二哥，今儿咱去骑马。你是骑士啊，马背上才能展现你的风采。而且我保证你没去过那么好的地方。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就特别喜欢那儿。关海，这骑马挺远的吧？不远，不过要想玩尽兴的话，得在这儿多待2天。你看，虽然这2天我们都一直是在玩，可是这一走就2、3天的，是不是？二哥，我的好二哥，没有时间，再好的地方都玩不出感觉来。这样，你带上电脑，再带件厚点的衣服，那边风大。算了，路上呗。行了，我去安排车，然后你收拾收拾，快点啊！我在下边等你，待会儿见。待会儿见，快点啊！切记我说跟苏想和那场戏。我觉得刘一鸣这个代理导演做的还不错，而且这2天也比较出色的完成了他的工作。那么就让他继续的工作下去，这样即便在导演不在现场的情况下呢，我们也不会耽误拍摄工作。您觉得呢，何导？何导，一鸣虽然是我们自己人，但是在现场有太多意外情况发生了，我怕到时候他自己一个人应对不了。这个是我对我们这个戏每一期，包括每一场的
分镜，带你看一下。那我们就这样愉快的决定了。